嗨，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李翰老师。我们现在要来看10月11号比赛当天的过程，非常刺激，有很多花絮哦，我会慢慢跟各位讲解。看完哦，开始。好，我现在出来就跟在这个138的后面，对吧？那因为我的齿比比较疏啊，所以我的低速会比较不好，尾速会比较好一点，啊，取决于个人的开车习惯，还有你的策略啊。OK， 好，哦，现在就在跟他并排。哦，有没有看到？哇，哇，我们两个撞在一起，你看有没有？还有整个，我还跟他比手，跟他讲说他干嘛这样，然后他意思手示意说他可能没有干嘛吧。等一下我会好好讲解这个过程。你看他现在继续一直往后开嘛，啊，为什么这个后面还继续放呢？因为看你看就知道，那跟在后面跟很紧。我觉得这我应该是自己要好好检讨，过了以后就应该要把人家放掉了，不能过了以后还干嘛，还跟人家在那边让人家有机会在那边追，很麻烦，对吧？那你看，我就说我的尾数比较好嘛，因为我齿比的关系，我就吸到后面去，这时候又并排了。那这一次过应该就没什么问题啦，是吧？好，这我真的要讲一下。那时候在上坡第一次我在超他的时候，我从他旁边过去嘛，他做了一个动作，可是我本来想把那个动作截取出来，实际就是但没拍到，因为他我过去嘛，我的摄影机是架在我的右手边，他是在我的左边。我在他旁边的时候，他做了一个这样靠的动作，他在吓我的动作。我看到那个动作，我当下超生气的，我真的超气的。如果你有注意看的话，我还这样打回去一下，因为他这样吓我一下嘛，我就觉得怎么会这样？怎么开车会这样？我明明就已经过去，我都并排了，你还做这种吓唬的动作，我就很生气，我就也这样开回去。然后后来就是带弯心的时候，你就看我的安全帽就一直回着头。我就那时候我其实被激怒啊，我就想说我就要挡住你，开去哪里我就要挡住你。结果他真的也不放下，从外面这样一直靠，要一直靠，我就跟他在那边靠，然后靠到最后他就飞起来。那我们两个就在那边靠嘛，后面就有一台车就直接就过去了，所以我超了他，然后又让后面的人过去，等于没有超车，是吧？然后这样来来回回，是吧？然后他下一圈又把我超回来，然后我又再把他超回去，你看都在浪费时间啊，没办法，我就没办法，他们就是不想让我前进，那我就会一直被拖在这里，他们就会想尽办法一直拖。但是我觉得真的要怪我自己啊，不够快，对不对？嗯，好，来继续看下个片段，开始哦。哦，这个后面还有一点点哇，因为我第二次过他的时候就有比较没有被干扰了啦，我就把它放掉了，我就继续开我自己的，那个差距又拉开了。好，现在进入到预决赛，哇，预决赛，我那时候追到第几？哦，追到第五，哦，追到第五，哦，上升到第五位。来，你看这个画面很有趣啊，你看前面的二三在换位啦，因为他们同车队的，你看同车队就是有这个好处，大家可以像练车一样，或国庆阅兵一样，大家对不对？换个位置，我保护你，你保护我，哦，像我们在这一群里面，哦，真的太辛苦了，真的太辛苦。这就是为什么要争僚机啊，因为你看人家车那么多，队友那么多，是不是随便都可以交换位，多开心啊！我们要过去都要给人家这样下，欸，对不对？还要跟人家在那边靠来靠去，欸，很辛苦，欸，
这是第也是预决赛，那现在是朝后方的镜头，后面这个是小饼，后面这个是小饼，哦，哦，这个好刺激哦，超刺激的。在想小饼应该也有变输吃，他后面也有追上来，他们吃比好像也有变比较输一点，然后现在小饼哎、欸、超我没过，旁边那个就过他了，然后这个也是欧风车队的，这是396哦，对，这是林晨翰，曾经在欧洲拿过冠军的，厉害，很厉害的小朋友，也16、17岁而已，技术也非常好。你看他从我旁边过去了，然后就跟在他们后面，是吧？那你看哦，他这时候做了一个动作，他回头比向我。然后拍拍他的后脑勺，有没有？对吧？看得很清楚。你看，前面都他们自己的。好，我是觉得啊，就是在赛车场上啊，这种动作啊，就是手势少做一点，因为难免会被人家误会嘛，对不对？而且我是觉得，就是你应该算台湾很前面、很顶尖的啦，应该要当个模范啦。在欧洲也拿过冠军嘛，对不对？应该也是要，就是因为我下去，我后来下车，就是这一场结束，我问他说他拍这个动作是什么意思，他说是叫我跟紧他的意思。所以我就说嘛，有时候会让人家误会啊，因为你这样拍头看起来就是，如果今天心情不是很美丽的话，那个解读也许就不一样了，对不对？是吧？建议啦，就是，而且我是觉得你16、17岁，我是42岁了，少点手势比较好了。OK， 够啊，这是决赛起跑的画面，开始。哇，你看这个风和日丽，那文哥跟我互触，好，先排好位置嘛，然后再出发。我是第五位嘛，在第五个位置。哇，这起跑真的非常特别。为什么一直大力的扯，就是磨轮胎。这我学到一个经验，我在决赛的时候胎压放太低了，一次降了，我记得是降0.2吧，太多了，应该降0.1就好。不过这也是经验，因为我想追嘛，我都到第五了，对不对？我就想追了。好啦，动态起跑，更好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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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哇，有没有看到？
被包住了，全部被包住了，前面全部都是欧风的，右边又来一个，对吧？哇，太酷了，全部被包住，被夹，真的是太酷了。我是觉得我人生第一次被当明星一般的对待，我好像迈克乔丹一样，要那么多人来包住旁边这样，我很荣幸。其实我玩得蛮开心的，但是可惜我不是迈克乔丹，我没有突破，我没有突围啊。这一次比赛完，我有个感觉啊，我觉得这样玩都 OK， 这样玩真的都 OK。像刚刚一开始第一个那个预赛的片段，那个1382选手跟我这样靠，他这样吓唬我这样子，然后我也很生气，就是彼此还没回应他。我觉得这都 OK， 因为他事后他也有来跟我道歉。因为当下比完赛的时候，我还安全帽脱掉，我就看着他，我就看着他想说，他到底会跟我讲什么？因为我明明就已经过他了，他还做吓唬我的动作，然后还在旁边一直不放弃，然后还在旁边硬卡这样子，我就想说他跟我讲什么。结果后来他跟他的技师都来跟我道歉，他就讲说，哦，我确实已经过他，不应该做这个动作。 OK， 我觉得就这样嘛，人家有错人家认错，那我们就原谅人家，其实这也没什么，因为毕竟他在你旁边做嘛。我觉得不要从后面直接把我撞出去就好。 OK，哦，因为旁边怎么来这都无所谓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是训练嘛，对吧？这就是一个磨练，所以我很喜欢这场比赛就是这样，因为很多人给我磨练，很多人陪我玩啊，我希望下次再继续这样陪我，因为我相信将来我到国外比赛的时候，我一定需要这种技能，我一定要有办法突围，我一定要有办法过了以后，哎，就把它放掉啊。过了以后为什么没办法把后面放掉呢？因为我不够快，所以我要再加油。 OK， 这就是我的心得。好，拜拜。